好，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早安！现在是早上6点钟，起个大早就要跟大家来报告好消息，在太平山这边终于是追雪成功了。目前的温度是来到摄氏0度 C， 在一大早凌晨的时候，我们甚至看到现场的测温仪器是来到-9度，是不是觉得非常的嗨呢？虽然说现在天色比较昏暗，不过我们可以看到哦，路面上经过一整天晚上的积雪，其实这个积雪还蛮有感的，虽然说不是到很厚，但是我们踩下去还是明显可以感觉到有这个咔咔咔的声响，而且呢，我们可以发现现在其实是有一点大雪纷飞的情况，所以我现在是不断的有被这个雪打在身上的感觉，那也可以明显的听到声响，以及说这个雪啊打在脸上真的是蛮有感的，有一点痛感哦。那我们现在来到的呢，就是我们的采访车旁边，也可以看到整个车窗啊、车门还有车顶都已经布上了一层薄薄的雪哦。那我们刚刚甚至要开车门的时候还没有办法开，就是因为这个雪其实卡得很紧实，我们必须要在这个框框这边这样子把雪给刮掉之后啊，这样子还没有办法打开哦，里面的人要同时推门，外面的人要同时把门来拉开才能打开，所以就知道说这个雪啊其实真的是蛮扎实的。那也因此呢，今天就有很多的旅客都要准备冲上山来赏雪，那也相信说再稍晚一点，可能游客陆续起床或者是陆续上山之后，一定看到这些美景都会觉得非常开心。那以上就是来自现场最新，再把时间交还棚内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